它这个这边打结就可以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就打一个8字结，然后看好。啊，你用后壳虾了。你把它交叉，然后把它转一圈，然后拉进来，它就是8字结。然后它就是很牢的8字结。OK。好。那如果你觉得这个多余，再剪掉。今天要去七美钓鱼啊，本来是要钓黄鸡，好，那临时就是更改一样钓小卷。把握小卷最后的季节了。那现在在安平港，好，今天又有姐姐，小玉姐姐吗？小玉呀、又在旁边，但是这一次她比较正常啊，比较不呛了。干嘛这样说？会喝的又不会来哦。我们不喝，今天专心钓好不好？今天开车不能喝酒。好，今天专心钓，有没有信心？有。有哈，比个赞。赞。我以为你要比出干。好，还好没比错。没有。那我们今天使用的是 Justin， 好，是很打的杆子啊，然后这一支杆子是黑寮，主攻是钓黄鸡用的，它27对长钓组会有一些优势啊，例如说我们今天钓小卷的话，那你可以多钓到4门5门，好，因为有时候钓组太长就容易跑水路跳来跳去啊，有的没的缠来缠去，那你杆子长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拉长，会比较方便一些。好，像我的话，我今天至少缝我可以把它拉到75啊，也没有问题。好，那一般建议澎湖的话就是钓60公分，钓4门就好。上次试过5门，咬况比较不好，那觉得4门比较刚刚好。好，那现在到了，来绑个钓组吧。上面的话，绑3.5大天龙，有脚的，这只。因为这里听说也有卵丝啊，所以我把它放在这里。没意外，这只卵丝可能比较爱哦。凯第一竿咬哦，3只。好，哎，我正要下竿而已。好，下竿。会钓底咧，会较煞。加好运。钓煞钓底。这剩2只，我有做的。好，第2组上场，第1组直接挂底开启。哎。高底1块。3只，等下你杆子，你不能一直放线，你一直在放线。哎，不是挂底。挂底吗？对，它挂底了，人都扯断了。来，你先抬起来压低，不是你先这里按下去就看，按你压低，压低，然后让我过去。我靠腰，哎，啊干，嘿，哎，这样子，它这也是会挂底，要小心啊。你要放线让它到底，你才会轻松，不然你变成一直吃着它的重量，你懂吗？你把它放掉，给它线，这样。不是你给它线，我知道。按你手指压着就好，你不要去抬它，就比较轻松。可是这样我会很轻。不会，我说你
放线给它，你不要把它抬住，有没有？就给它在底上，你这手就不用出力了，就比较轻松。会不会挂绳？不太会啊，除非说你有再带，你再抬起来，你再继续再放线这样子。可是不是要抬起来一下？来，我到了。是。你压低一下，我应该是在外面。两支啊，压低一下。好，先来吃个我的烟灰缸，吃个早餐。这叫烟灰缸。对啊。哦，你要装那个烟灰的。对啊。哎，来喽！啵啵，你姐姐哦，等一下就咬了。我这牵重了。等一下检查一下，你那个是1斤的，怎么又流过去了？来，你的应该要在下面，压下来，对，一下哦。KD 姐中了，哇！开壶了，吃粉粉。哦，来了，加会较高。2只，啊，3只，看1只跑掉了。我了在下面，抱来抱来抱来，低调，好。1只被点了。那无看。还好。休跑休跑。太热了，帮你量一下。小炮。要这样子，要用力。被我射到吗？对。这好怪怪的。好，3门而已，不用凹太久。对啊，真的吧？3只，来你这看落来。你的也在补了。压低，插下去水里有没有？然后呢，牵。对啊，插下去。好，过来。OK。黑流钓大炮，我应该用4门的哈，我只有3门而已，最多3只，3只体型不错的。
大只哦。哦，会点头。大只的有没有？舒服哦。三只。哦，哦，有大哦，有大呀。大的。开心吗，姐姐？开心。乖。哇！乖。你这个怎么那么小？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然后又有货喽，这竿比较重哦。来了来了，来，对几只起来。三，等一下，又满弓了，又满弓了，更一只，我先来解掉它，少爷吧，啊，我要解开，两只。这样不行啊。来，钓它，爆了，哎，三门钓4只了，三门钓4只，有没有看到？先解掉，堆起来，再丢起来，我只有3门而已啊，够行诶。 3门钓4只可以吧？太厉害，不要讲我后边规通啊拢是。连续2竿咯，舒舒服服咯。你看姐姐也3，转一个，快点，啊！转一个 ，OK。哎，又来了，又来了哦。又是满弓，我看我来拔一撮4门的好啊咧。啊，嘿，哎呀，真嗨呀！连3竿满弓哦，连3竿是9只，但是我是10只。这是3竿哦，3竿看看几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10只。钓3门，看整理一下。 爱甲你洗一下啊，无你这乌糟糟。你个排水缸爱甲拆掉诶，头头。嗯。阿辉搁咧摸阿辉。啊。好了。啊，你两个今仔来佚佗诶。哎呀。它这是没电的。没钓组了。 对啊。我再拿给你啊。这个就可以了。你用看看，但是你用你的钓组，可能咬度会差一些。是啊。没关系，你用看看，看看是不是真的有差。还要换，我这里还有，我再绑就好了。来了，爆了！刚刚那个洞没有咬，没有鱼，它已经爬坡了。那爬坡我重新收掉下一个洞，所以我下一个洞一下去就咬了。没有，它是跟上来的，没关系。我要不要上来？不用啦，你就钓你的。啊！给我抓大米啊！靠呀！怎么每次你的那个会喷啊？哦，摸，3只了，没有满也是要把它弄到满。跑掉了啦。跑掉了。啊，你姐，真是的。
又是满弓了，三支钓的礁钓啊！我那个帽子都湿了。两卡要补了，姐姐补了。有啊，补了，补满了。满珠好，我的钓组好用吗？好用。对。你看，啊。来，舒服呗。这一组断了就没了哦，不要这样啊！最后一组了。我把我压箱的钓组给你了。来，3只这样子，4只。当然，满弓，有漏掉。来4条满弓啊！我丢这里，4只了，满。Oh God！ 哎呀！好，现在靠岸了，然后今天还不错啦，还可以。好，然后今天使用的是 Justin 的黑流，还是要明天。然后我就说，那这一只是因为我有270的270 9尺哈，觉得钓小卷刚好蛮适合的，长度够，然后又软 Q。是你这边然后今天出船呢，还是要去还不错 ，OK， 到岸了，准备。这是 KT 蝶的，今天钓的，今天满意吗？非常满意。啊，我的钓组好用了，好用。来看看有记得 KT 姐钓的多少？她今天钓了16斤，哦，哇，厉害呢！谢谢阿辉，谢谢不阿辉错哦，好。还好没有被 Kitty 姐干掉，差一点哦，你后面没什么钓到。师傅往往是被徒弟干掉的，好像也是哦。还好今天我钓29啊29。对，赢你，哦，那赢赢你13斤，对，赞。好厉害，有机会再一起钓，好的，赞。赞。